动，加油门啊，看啊！啊，对，就是这个，共振是吧？啊，去年4月刚换的。反复维修太麻烦，小姐姐一度想卖掉它。这款车的通病，这个奔驰的它是传动轴是3段，然后时间长它会出现镜像跳动量，然后出现这种嘣嘣嘣的。所有的奔驰 S、W2、都这样啊。35万公里的车啊，272发动机刚拉缸烧机油也是个奇迹。272发动机指定大修，没法免拆，还得带着272、271必拉缸必烧机油，缸筒面太软了，重新下一个无缸套的，然后换原厂的正时链板链条，然后再把气门油封活塞环换掉，它就解决问题了。搞一次开10万公里没问题。卖车往往都是因为一些小问题，却大大降低了车主的驾乘感受。花点小钱把车子一次性整备好，到底值还是不值？我们一起看视频。清洗底盘油泥，分解发动机。发动机漏油非常严重。杰哥试车的时候说这个加油震呐，客户也反映，杰哥说是这个大的传动轴，咱现在检查发现就是大传动轴啊，这个过桥轴承那个位置已经咣当了，看也新换的还是品牌的，这玩意儿用不住。不光是这个烧机油了，大哥，这272发动机不光是拉缸网，还是漏油网啊！看这儿，这一层，好家伙，看多厚！螺丝分类存放。奔驰272发动机啊，那个正时销子是那种直接砸进去了，咱使用那个气动拉锤，专用工具蹬出来，使用那个气动拉锤一拉就拉出来了。如果不使用工具，要硬拔的话，容易拔坏。这一看就是原车的垫子啊，一次也没拆过。来，这缸筒椭圆了，拉缸了，不能椭圆了，缸筒拉了，这儿拉了。所以平时记着，大哥，5万公里必须要洗积碳啊，或者闲着没事加点德国的除碳聚原液啊。这小的有个撸了，这个撸了，拍一下，给大哥拍一下，给客户说一声。来，大哥，这个啊，我说来，看这个螺丝啊，扣撸着呢啊，一会儿把它焊下来。哎，大哥，来活了，来，把这个发动机上面这个螺丝套这个滑扣了，我操，你焊下来。咱缸盖螺丝啊，为了9牛是这里取出来的啊，焊的。又省1万。至此，发动机拆件完毕，精修后准备组装。组装发动机。每颗螺丝都会按厂家要求的标准扭力和角度进行施工。燃烧式容积检测。
突击展示。线束掩护。机舱出油。清洗喷油嘴，更换机转胶。这个是咱们奔驰 S 的发动机变压，我们维修完毕了啊。这个上车之前给您365度角展示一下，这个新的嘎嘎新啊。你这种修的方法，你才能把它搞好嘛，对不对？接下来我们上车之前要做烟雾测试和冷启动。来，兄弟们看见了吗？刚才这个还是老规矩啊，每台车修完以后，我们都要去给这个大哥们把这个维修的案例视频啊，都是透明的，给大家每一个阶段、每一个环节怎么修的、怎么弄的、故障点在哪里的、修成什么样，都会发到群里头给大哥汇报。就是来修车的状态，是它有实时的、透明的、可归宿的视频的记录。就算你不在，也能告诉你的车到底修什么内容、什么换的什么配件、怎么搞的，这就是标准，是不是？这个我们检查哪个地方呢？打烟雾测试仪，大家看它检查哪呢？检查这儿，来，给我拉过来，来，查的是我们的气门室罩盖，是不是发动机和变压中间这个地方有没有漏气的问题？来确保它没问题，你才能上车呢啊！接下来咱们进行第二步了啊，这烟雾测试基本上做完了啊，启动一下啊。不行，启动机有问题，这个启动机有问题，插线处插头没有问题，都是说明它启动机不吸合了啊。所以为什么要做烟雾测试？不是做这个冷启动，看到吗？就是发动机没上车之前，如果你的启动机有问题或者安装哪有问题，咱们及时能发现。接下来咱要去排查什么？排查电路啊，启动机安装的电路，就启动机这个安装插头安电路和启动机本身内部的吸合，它吸合不上去了啊。所以你看我刚才吸合不上去，看到吗？看吸合不上去啊，有它吸合不起来这个飞轮啊。所以接下来我们要查一下其他地方啊。查一下这个这儿啊，好吧，这就是冷启动的目的啊，就在这儿的啊。再等，好，再等 ，OK， 好，没问题啊，启动机没问题啊，是吧？启动机没问题，在车装上起来，上去，是吧？你找麻了，哎呀，来走，哎，好了 ，OK， 启动。好，没问题。OK， 好了，再整一遍，来，再启动一回。OK， 好了，完美了啊，完美啊，完美啊！接下来这台车才是个合格的发动机啊，就可以上车了啊。更换变速箱油。传动轴维修。轴头除锈养护。轮毂翻新。道路力轮胎检测。做到路力，才能让轮胎和轮毂进行精准匹配，普通动平衡做不到。灯罩翻新，加注制冷剂。第一把启动了啊，胜败在此一举了啊！来启动，来轻轻点油门，轻轻的啊。
走，踩。OK， 好，好了，大哥们看这儿啊，发动机修的好不好？第一看发动机工作平不平有没有抖，第二看这儿有没有白气儿、白水啊，全是白水子，看到吗？咔咔的大白气，能看见吗，大哥们？像这种啊，才说明你的发动机是修的好的啊。接下来咱们废话不多说，开始试车啊。来，这台奔驰弄好了，咱们当时有个问题，说的是传动轴问题，是不是？跑起来咣咣咣咣咣响。当时大哥也是之前修了没修好，是不是？两个方案，一个是花1万多换新的，一个是咱们去维修啊。接下来咱们维修完毕了，咱试车有没有改善啊？据我了解的是，这个我们组长已经质检完毕了，改善呢还比较 OK， 解决80%问题。所以老车主们一定是该花的钱花，不该花的钱不能花，能修的千万不给大家换。你可知道这些进口的配件，国外过来有多贵啊？是不是？随便一个总成大几千，那你老百姓还懂得玩得起车啊？这就是你们看见大家好多人在说了啊，就是为什么你们整这个奔驰的20万，是吧？的原因，因为你们在大量的换，根本就不去修车，对不对？那传动轴指定会让你换，本来花个1、2千能修好，结果呢，大哥说没问题，但不换原厂的，我可以给你换配套的，换这种品牌的，你品牌的也3、4千、4、5千啊，依然没省钱嘛。急加速啊，看好了啊，有感觉吗？你感觉有那个咚咚咚的感觉吗？没有吧？再来一把，没有吗？其实还有一点点，还有10%，那是什么原因？过桥轴承和2个橡胶墩子，所以咱们建议大哥把这俩东西换掉啊，一种完美解决问题。你们老说大奔驰、大宝马、大奥迪、德系车不能开不能玩，12公里比大修，来，人家车一手车跑了35万公里，还是272的发动机，它才出现了大修拉缸。它要是276，你别说35万，它跑个45万，它也不一定大修。一定就前提是它是纯一手车和平时保养，绝对没有用299、399的假机油，是不是？用原厂机油，所以保养下来就比较不错。就是你说这车，整备花了个3万多块钱，正好又开着不带动，对不对？你3万块钱能买个电车2轱辘，对不对？电车也买不了。那么这个奔驰给你的那个底盘的舒适感，对吧？那可不是一般的车能给的呀。不是说你堆料啊，我买个30万的新能源能堆出来这个料，堆不出来的，对吧？这试车算是成功了啊，试1个小时啊，通关了，质检通关了，3道质检啊，可以交车啊。